大家好，我是爱丽丝，今天给大家做一款山药糯米粥，材料有糯米、红枣、山药。把山药皮削掉，把去皮的山药切成段，把所有的材料放入 Instant Pot 9-in-1， 上锅盖。 按抛离机的键，只要煮3分钟就可以了。3分钟很快就过去了，要等它没气了才能盛出来吃。打开锅盖，哇，一股清香扑鼻而来。 山药红枣糯米粥就这样做好啦！哇，尝一口真好吃。